虽然人品这种说法基本没有什么科学依据，但有时候就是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太得意而做出一些骚操作，往往真的会败人品，给自己带来厄运。在 NBA 亦是如此，很多球星都有过让他们无比后悔的操作。唐斯嘲讽哈登反被单节拿下50分。今年森林狼和火箭的季后赛第3场，森林狼末节取得了2位数的领先，有望拿下系列赛第1场胜利。得意忘形的唐斯在哈登投出3不沾后，做出瞭望寻找篮球的手势，以此讽刺哈登。结果在第4场，登哥就做出了回应，他在第3节单节一人独砍22分，带领火箭拿到50分，单节净胜30分，一波流直接带走比赛。二扎雷深陷咳嗽梅詹姆斯和韦德的形象一直不错，特别是詹孔，几乎没有什么嘲讽对手的负面新闻。但在11年总决赛第5场前，这两兄弟却当着媒体的面模仿之前发烧的洛天王咳嗽，捂鼻子，以此讽刺洛天王装病。虽然洛天王对此没有做出回应，但他和小牛队在场上争回了面子，连赢2场，爆冷击败热火3巨头夺冠。波士顿媒体公开嘲讽骑士球员，有时候不仅仅是球员，就连媒体也会败了一支球队的人品。同样是在今年季后赛中，凯尔特人在东决连赢骑士2场。得意忘形的波士顿媒体公开在节目中评选骑士最没用的5个人，这显然是对骑士球员赤裸裸的嘲讽。结果绿军不仅在接下来的2个客场惨败，最终整个系列赛也是败给了骑士。护理，骑士更衣室还能闻到香槟的味道。16年1月勇士客场大胜骑士，赛后护理表示，在骑士的客队更衣室还能闻得到去年夺冠时香槟的味道，显然这是往要骑士队员和球迷的伤口上撒盐。但哪想到同年的总决赛中，勇士在3-1领先的情况下惨遭翻盘，这次在客队更衣室享受香槟的一下子换成了骑士队。尼克杨沃克提前庆祝成笑话，许多人都想模仿阿里纳斯球类进荒级提前庆祝的神迹，但能够做到的人寥寥无几，反而败了人品成了笑话的球员不在少数。比如杨少侠这一球，成了他生涯里永远不会被忘记的一刻。比起尼克杨，沃克可是庆祝的更加欢乐，结果回头一看球没进，估计心态都快崩了，实地拒绝成为杨少侠，3分投出去后转身，恭喜分森庄 X 成功。